昨天下了29条笼子抓螃蟹，这几天那个气温下降的厉害，也不知道还能不能抓得到。第一个标点蓄水池下了4条笼子，看一下。咦，那螃蟹怎么跑这里来了？是不是内漏了？第一个都在下面了，内漏了。第二个，这个少了很多，都是小的。咦，里面有辣条。哦，痛了。第三个，还有一条小尼龙。第4个在下面，这是一条大笼子，我专门放在这里，看抓的螃蟹会不会更多。好像没看到啊，也没什么螃蟹，奇怪了。鱼倒是抓了不少，大笼子没有小笼子好用了，太少。第二个标点，老位置，昨天在这里下了18条笼子，这是第1条，有的螃蟹少了很多，里面还有一根辣条，这个先不起，咱们从那边开始，一直轮过来。哦，这个不少啊，第1条，呀，还行。第2条，这天气确实有点影响，明显少了很多。我回家吃完饭喽。